你到现在还不打算公开我们的关系吗？啊，我……黄国浩，你欺人太甚！我许菲菲难道配不上你吗？ 真的，但是我们真的不合适。你的回答，菲菲听到了，我们曲式财团同样听到了。黄浦浩，你今天的所作所为真的是让我太失望了，希望你好自为之。 刚刚对不起，失职从权。这就是你说的帮忙？你在拿我当什么？工具人吗？悠悠，很抱歉把你卷入我的私事，但我根本没有把你当工具人的意思。 这样咱们两清，我有件事情想求你帮忙。什么事情？你说。我妈想见你。悠悠是不是谈恋爱了？我说班长啊，你不会真喜欢上悠悠了吧？他呢叫黄福浩，是艾瑞斯的总裁，也就是悠悠的老板，还一直骗我说是司机，哪有这么帅司机啊？ 不过以我对悠悠的了解呢，这个黄甫浩他肯定是当靶子来瞒阿姨的，安心啦。逢场作戏，你说是就是了，作戏也得做全套。 现在的年轻人能有几个会过日子的？哎呀，对呀，个个拿钱都不当回事儿。哎，罗姐姐，好像你女儿来了。啊啊！快回来！哎哎哎，好，好，好，哎，哎哎哎，妈，我爸来看你了。呀，贤浩来了。阿姨。 这来就来呗，拿什么东西呀？阿姨，别见外，这是应该的。美芳啊，这是你女婿啊？哎呦呦，这孩子可真俊呀！就是才是佳人，浪菜绿毛。哎妈，你怎么这么多汗？病房里热的，没事，妈热的。哎，悠悠。 给人小号拿苹果呀！哎，拿去。哎，你不好好给人家。阿姨，放心吧，悠悠可懂事了。恋爱中的女人，妈懂。公务员到哪都是公务员的命。这，小号，来，小号。 哎，妈，你还要上班？你先走了。哎，小浩，你怎么就走了呢？我妈都跟你说了些什么？也没什么，也就是你小时候带着小区的小孩打架，7岁了还尿床。从现在开始，我们只是工作上的关系，所以你一个字都不要记得。好啊，不过你又欠了我一次吧。 你在干嘛？还没想好。反正我是已经找到工作啦，我一点也不着急。反倒是你，不会真的回家送快递吧？看情况吧。不过，我今天来不是为了这个。
那是为了什么？这是上大一的时候的我。当初要不是你啊，没准连学校的大门我都找不到。你别说了，真有画面感了。我听说你跟黄甫浩在恋爱，肯定是暖心那个小喇叭告诉你的吧？我就知道，肯定藏不住话。是真的？假的啦！我们俩属于战略盟友关系，还不是因为我妈老让我相亲吗？烦都烦死了。哦，对了，我有件事情想请你参谋参谋。什么？恋爱绝缘体？他从小啊就跟个假小子一样。哎呀，这还真是的。哎，不过你的女婿看上去挺好的嘛，干嘛不让他们先把婚结了呢？老姐姐，你是不是还不确定呀？不确定咱们就推他一下呗，要是结了婚了，不就万事大吉了呗？假的怕什么呀？只要是结了婚，小两口住一起吃一起，还怕什么丧分呀？咱们那个时候不就是先结婚后恋爱的？哎，对呀、啊，哎，对呀、啊，哎哎哎，哎呦，哎呀哎呀！不过也不是没有例外，想必大家肯定也听说过，比如香奈儿五号，还有娇兰的1001夜这些知名品牌的大名吧。通常来说呢，一般会优先选择生产销量好的产品。不过想必你也听说过 Chanel No. 5， 还有 Glen Charlemagne 这些知名的香水。这些香水在成为经典之前，这些品牌之所以能成为经典的原因是因为他们的品质出众，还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们品牌对他们进行了文化包装。而我们的伯利恒之星是刚好拥有着悠长的生产历史和广泛的受众群体，所以它是最适合被做成一个拥有符号性且有意义的产品的。说说看吧，请教了哪路神仙？千万别告诉我是你自己想的。就一个同学啊，我就借鉴了这么一丢丢，真的就一丢丢。喂，你好。你好。这里是骨科住院部，请问您是郑美芳的家属吗？病人腰上的伤势有所加重，您最好过来一趟。对，是我。妈最大的心愿就是看着你结婚，哪天妈要是不在，得有个人疼你爱你替妈照顾你。妈除了你爸看人还真没错过，阿浩啊绝对是个好孩子。好，我知道了，我就算绑也会把他绑到民政局的。好。哎，我这么骗悠悠会不会不太好啊？我想跟你结婚啊。
怎么能叫骗呢？哎呀，我的老姐姐，你就放一百个心吧。那小两口又张不开那个嘴，咱们可不得给他加把火。啊！原来你是要跟我签结婚契约啊？我知道这个事儿听起来特别离谱，但是咱俩毕竟是互相挡过枪的战友。可以。啊？你说什么？我说可以跟你契约结婚。不过我有几个条件。啊，有条件？你说，你说。首先，不能对任何人透露我们是协议结婚。第二，为了保障对外真实性，从明天开始，你搬进我家住。除了主卧，其他随便你挑。那就这个吧。那第三条呢？第三条，协议期间，为避免穿帮出现，除了同床共枕之外，必须按照结婚的正常程序进行。给身子转给老公一点，再转一点，再转一点，使劲转。悠悠，哎，真棒！帅哥，再靠近老婆，搂着老婆腰。对的，可以，姑娘看我，胸往前顶来，用胸顶老公。哎，对的，可以的，帅哥看低头。再来，再来，哎，好，别动，和你老婆一起拿花，好不好？和你老婆一起拿花，怎么了？喂，妈，你怎么了？下次可别这样了啊！真是没见过你们这样。对不起，对不起，不好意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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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慢走。我妈胡闹，你也跟着胡闹。我就是路过一下。我还不是着急见你们吗？再说了，我也好的差不多了，医生都说了，我过几天就能出院。阿姨，话虽如此，但还是小心为妙。阿浩啊，从今天开始，悠悠就托付给你了。放心吧，阿姨。欢迎入住，王府家的女主人。真是不明白，我妈到底喜欢你哪儿啊？南湘，真是不理解，为什么喜欢你呢？阿姨还是挺可爱的。这是什么香水啊？这不是香水，这牌子没见过。哎，你别跑！我的眼睛，叫你不要喷啦！
这可是进口的防狼喷雾，你。你还好吗？有有，喂，你准备这么多东西干什么？你又用不上，你不会是怀疑我？我再重申一遍，从今天起，我们只是住在一起的关系。至于其他离谱的想法，我劝你不要想。现在几点？上班时间。又来了。黄福浩，人家虐的员工，你知不知道啊？真香啊！总是外卖对身体不好。那你天天吃沙拉，你是属兔子的吗？根据科学研究表明，沙拉比较健康。健康健康，你比我妈都过上中老年人，这才是我的幸福点。那你要不要尝一口？香料味那么重，食材看起来不新鲜，真不知道这种店是为什么一直不倒闭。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做人间美味。晚上吃太油了，那你不早说？你也没说你到来这儿。他们有钱人毛病真多。啊，会长。我就知道这个时候你会在这里。还是你等我。你们先坐，我去给你们拿点吃的哈。艾瑞斯的总裁黄虎浩。你认识我？我也是要找工作的应届毕业生来着。艾瑞斯是本市最大的上市公司，我当然会提前做好功课了。有话直说吧，我没见过穿意大利手工定制的应届毕业生。离桑悠悠远一点。危险？也算不上危险，不过有些人要是想仗着有钱就玩弄感情的话，那么他打错算盘了。悠悠是我的秘书，轮不到你指手画脚。年薪50万的秘书。我来了。公子还有事儿，我们先走。班长，那我们再联系。联系。你不是说公司有事儿吗？怎么回家了？刚收到消息，事情已经解决了。啊？今晚早点休息吧。你什么时候收到的消息啊？你该不会是有秘密瞒着我吧？没，你想多了。让我看看你的眼睛，看你有没有在撒谎。看清楚没？看清楚了。睡觉。这个人怎么今天这么奇怪？
哎呦，你看看这时间过得可真快呀！阿姨，看看小时候这个。来来来，吃水果，吃水果。冯阿姨，不用这么客气，咱们两家都是世家了。哎呦，这孩子呀，现在看到你比我这个亲阿姨还亲了。菲菲可是我从小看着长大，我可没把她当外人。这俩孩子呀，现在都老大不小了。他们的婚事儿，咱们是不是应该提上日程了？你说的可不是吗？不过阿浩这孩子自打接了他父亲的公司以后，在家住的时间非常少，很少回来。浩哥那是有上进心，很成熟呢。咱们都已经这么熟了，我就不跟你拐弯抹角了啊。艾瑞斯现在的情况呢，我可都知道，不仅是资金方面的问题，连供应链也非常的薄弱。短期可能看不出什么问题，但一旦遇到了波折，那可就不堪后果了。是啊，在阿浩父亲住院的时候，公司已经走下坡路了。这几年阿浩一直在强撑着公司。阿浩的能力肯定是有的，菲菲的爸爸呀，三天两头在我这夸他。阿姨，如果这两个孩子的婚事能早点定下来，咱们曲氏财团可以直接无条件的为艾瑞斯注资。来来来，吃水果吃水果，来。黄福浩，你跑不掉的。我为什么满脑子都是黄符号啊？什么情况啊？你这匆匆来，匆匆的走，不行吗？喂，悠悠，你大晚上的不睡觉，给我打电话干嘛呀？我这不是想你了吗？少来，我还不知道你。你有没有过那种脸红心跳的感觉？我现在就挺脸红心跳的。哎，你别闹，我跟你说正经的了。我现在相当正经。那你说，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感觉？什么？我没听错吧？你不会真喜欢上黄符号了吧？娟子，有什么事儿待会儿再说。这可是巴赫的 B 小调弥撒。拿来。黄浦浩，你欺人太甚！干杯！来来来，大家好久不见，叫我无罪不归。哎，你可别再喝醉了，大家别听他的啊，喝差不多得了。班长，大家马上就要各奔东西了，可不要扫兴哦。班长，我说你该不会是心疼酒钱吧你？悠悠啊，阿姨可是特意让我来看着你的，不许多喝。难得聚会，你不要扫兴嘛。班长，走一个。悠悠，你电话响了。不管不管不管，今晚我就是酒神。你喝醉了，差不多得了。班长不许跑，我们再来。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不好意思，我还是喜欢林梦华哥哥。我来吧，我来吧，我来吧。你知道他有多沉吗？哦，好。
你怎么在这儿？哎，是你呀，你也是来喝酒的吗？我看你是喝糊涂了。没有，没喝。要喝回家喝。安琪，扶他上车。啊，好。刘木华，你到底有什么居心？王副总裁这句话，你没听懂吗？你每一次让一个女孩喝成这样，你觉得羞愧？你认为悠悠跟普通女孩子是一个样子吗？你什么意思？你认为的体贴和关心，对于她来说，早晚有一天会变成朋友。只有自由自在才是她的本性。但她现在是我的妻子，合法妻子。王府翰，亏你还记得我的名字。这不是同学聚会吗？大家好久不见，自然就很多了。你是没少喝。那我以后都给你提前报备，去哪儿，和谁吃，多久回来，都告诉你。手机拿来。干嘛？GPS， 防止你再喝到人间蒸发。其实没问题，那你这下不生气了吧？嗯，你别这么小气嘛，浩哥，老板，阿浩，要不？老公，悠悠，我，你现在是不是不生气了？这是什么？这是天鹅绒花，也叫伯利恒之心。只要你答应我，永远不把它取下来，我就原谅。悠悠，啊，你看你穿成什么样子，也不请一个保姆。悠悠说家务可以自己做，也不麻烦。哎呀，你怎么来了？哎呀，公司快要倒闭了，我不得来看看你啊。我自己能处理的。处理？曲氏财团的压力，你能扛得住啊？扛不扛得住，扛了再说。这可是你父亲一手创办的公司，只要你和菲菲结婚，妈。你手上的伯利恒之星呢？你给桑悠悠了？妈。我是真心想和桑悠悠在一起的。你，菲菲姐，
你找我来，该不会是来联络感情的吧？也算是吧。不知道你对艾瑞斯有没有兴趣？据我所知，菲菲姐想要跟艾瑞斯的黄甫浩共结连理，但是落花有意，流水无情。这在本市也不算是什么新闻了吧？许是可以从资金上钳制艾瑞斯，但是太慢了，我等不了。你好，我们总裁已经下班了。你要是有事，我是他妈妈。你就是桑悠悠吧？可以聊聊吗？阿姨，您找我有什么事吗？你知道你手上的这是什么？还好说，这个叫天鹅绒之花，也叫伯利恒之星。伯利恒之星是阿浩父亲花了十几年时间调配的最后一款香水，可以说是呕心沥血之作，也不为过。不过从来都没有用过，甚至连闻都不想闻一下。你知道是为什么吗？不会是因为过敏吧？这款香水是为了纪念阿浩生母而调配的，而你手上的这款伯利恒之心，也是他生母最后的一件遗物。对他这么珍贵的东西，为什么那天这么随随便便就给了我？结婚不只是一个幌子吗？